真有时间，佮带着怀旧感觉的趣味演出，这就是著名京剧演社剧团所带来的精彩表演。乡亲若是感觉看无够开，也免烦恼，因为京剧演社剧团将为11号起来个南投县要举办4场的免费公演。啊，咱这次可爱玩秀人吼，啊，真就是咱差不多30-40年前用足侪国台语老歌哦吼，啊，咱的就是咧讲吼，咱的以前吼，咱台湾吼真好。啊，正迄个美好价值的时阵吼，迄种生活吼，啊，着厝边头尾的故事尔，啊，简单快乐，啊，足适合大家来看的，啊，欢欢喜喜来看戏。为着要向南投县的乡亲来扩大宣传，县府文化局今仔日特别举办记者会，并由副馆长陈志清亲身邀请乡亲来欣赏这上档杰出的京剧演社剧团所带来的精彩演出。金枝演社这个剧团吼，已经连续15年吼，都是文建会。一个扶植的一个本土的优质的剧团，啊，能够有机会到南投来哈，有这机会来到南投，和咱乡亲大家共同来观赏咱台湾本土的演，算讲演出的剧团啦哈，啊，这是一个真好的机会。除了第一场将伫即个礼拜11号暗时7点，伫南投市旧车头的空地来盛大开演。另外伫第三玻璃草屯3场也拢是免费演出。对此，副馆长陈志清也带领服务乡亲，会当带着全家大细来感受现场演出，这也是给囡仔培养文化内涵的好机会。由于今摆大家时间，大家拢叫电视占掉咧吼，啊，囡仔拢叫电脑占掉咧，啊，咱今摆推出一挂本土的一挂文化的剧团的表演吼。那么希望当大家亲子大家共同安尼，老爸老母带囡仔，大家把电视关起来，把电脑关起来，啊，出来外口啊，培养一些亲子的感情。啊，这种免费的演出吼，咱咪讲免钱就歹看咧，咱大家甲鼓励吼。啊，你抱一声机会，啊，因嘛更加欢喜的演出吼。我看其实也可以培养亲子的感情，也是文化以外的一个收获啦。京剧演社剧团将带来名为《可爱玩秀人》这种怀旧的国台语戏剧，并希望透过剧情演出，会当让南投乡亲再次感受过去怀旧、搁趣味的美好回忆。记者金凤山采访报道。